我们再看，它已经移动以后啊，它的外力的力图就像这个样子，已经移动了，它现在可以有一个速度了。那我们要求它的动摩擦系数，那就从动摩擦系数的定义来看，动摩擦力的定义，它是等于啊 mu k 乘 n， 所以 mu k 就是 f k over n。所以这个也是力的问题，也是平衡问题，我们就用平衡的第一条件列式子啊， F sigma fx， F 朝 x 的正方向， fk 朝 x 的负方向，所以这个减 fk 等于0、啊、这个也是 n 减 w 等于0，那你就可以解 解出这个力啊， fk等于4牛顿， N 等于20牛顿，就带到这个里头来，那我们就得 mu k 是等于 0.2、okay? 好，下面我们说这里有一个图，这是一个物体，它20牛顿，接触面的动摩擦系数是 0.2， 就这个接触面它有个动摩擦系数是 0.2， 我们现在要用一个拉力 F 朝水平向上30度啊，拉它，要使这个物体做等速运动，那么这个力的大小是什么？那这个是什么问题啊？力的问题，对不对？它是平衡还是不平衡呢？我们看它做什么运动啊？等速运动，是不是平衡问题啊？是平衡问题，所以我们就用平衡问题来处理它。平衡问题处理它，我们就先把外力全部画出来哦。这关键物体就是它嘛，哈，外力把它画出来。画外力的时候，我们首先画什么力啊？超距力，对不对？超距力，然后接触力，接触力这个拉力当然是跟它接触的，还有就是这个面跟它接触。啊，面跟它接触的时候啊，有两个力要注意啊，一个就是 normal force， 正向力，跟这个面垂直的；另外一个就是摩擦力，摩擦力是 Fk 啊，把这个力画出来了，那就是这四个力，多一个也不行，少一个也不行哦，那你就把这个力按照平衡的第一条件。平衡第一条件 sigma fx 等于0， sigma fx 是什么？它是 f cosine theta 朝右，朝正方向，然后 fk 朝左的是负方向等于0，好， sigma fy 等于0、啊、那么 f sin theta 朝上是正的、啊、然后 n 也是朝上正的，然后再减到 w 等于0啊，等于零。好，你看这两个式子里面，F 不知道要我们求的嘛，啊，那么 FK 也不知道 ，N 也不知道，两个式子能不能解三个未知数啊？不行，啊，我们还要有知道一个条件，这个条件其实啊，就是要用 FK。等于 mu kn， 因为这个 fk 啊跟 n 有关系哈。好，你就把这三个式子列出来了。好，我们将 theta 等于30度，啊 mu k 等于 0.2， w 等于20牛顿，带到这个式子里面来啊，我们就解得啊 f 是等于 4.14 个牛顿啊，正向力呢是 17.9 个牛顿，其实他这里只问你这个 F 是多少了啊，但是你这个 N 也会解出来啊。好，我们再看这个图哈、啊、他说有一个物体啊，他放在一个倾斜角是 Theta 的一个斜面上面，他没有掉下来啊，然后我们就调整这个西塔角，这个面可以竖起来哈。当这个面从零慢慢增加到西塔零的时候啊，这个物体开始要下滑了，
那现在要求接触面的动摩擦系数是什么？很，就说到西塔0的时候，一经滑动，它变做等速下滑哈、啊，就是说这个时候它是做等速下滑就对了，啊，我们不是求它的静摩擦，而是求它的动摩擦，就是它已经做等速下滑了。这个时候西塔零，西塔等于西塔零的时候，它开始做等速下滑，要求动摩擦系数。那现在怎么做？怎么分析这个问题啊？那我们就从这个问题来讲，它求动摩擦系数，你就把动摩擦系数的定义写出来，对不对？动摩擦系数是这个，所以你要知道 FK 是多少，所以你要求它的动摩擦力跟它的 normal force， 要求这两个力，它就是力的问题啊，因为它现在等速下滑是平衡的问题啊，那所以我们就是用平衡的条件来做这个问题啊，啊，所以我们就把力图画出来，第一个 W 超距力哈，首先画超距力，再来就是接触力，接触力是这个面，只有这个面，一个面上面的接触力呢，通常是分成 normal force 跟与 normal force 垂直的这个 FK 啊，好，这三个力画出来了，我们就用平衡第一条件 Sigma Fx， 我们把这个 X 方向跟 Y 方向定出来啊，好， FK 它就是朝 X 方向，还有 W 啊， W Sin Theta 是朝这一边的，是朝 X 的负方向，所以用减的等于零。好， Y 方向呢 Normal Force 是正的，然后W cosine theta 是这个力，它是朝负方向，所以这个力，然后我们就从这里解出 FK 等于这个 N 等于这个，然后把这两个力呢带到这个式子里头来，又得到 mu k 啊， mu k 就等于什么 tangent theta 零啊，就说这个角度倾斜角快要，就说开始要做等速滑动的时候啊，这个角度的正切函数啊。好，再来我就要介绍力矩了 ，torque 啊，还有平衡的第二条件，平衡第二条件。我们看这个物体，这是一个物体，假定这个物体啊是一个这个平板啊，好像三甲板一样平的。我把它这里用一根钉子啊，我把一根钉子钉在这里，钉在墙上，它现在这个物体就不能随便移动，它只能做什么运动啊？转动，对不对？或者是顺时针转动，或者是逆时针转动，只有这两种转动。如果我在这里用一个 F1 作用在这里，它一开始作用，这个物体如果是静止的，会开始要做什么运动？逆时针方向旋转。如果 F2 作用在这里，只有它的话，那这个物体就要开始做顺时针方向的旋转啊。好，那么这一点我们叫做参考点啊，这个物体只能做两个方向的转动。那么我们现在就定义一个叫做 Torque 1，Tau 1，它是等于 L1 乘上 F1， L1 是什么呢？就是 F 的作用线啊，与 O 点的一个垂直距离叫 L1。 好， L1 乘上 F1， 这个叫力矩。因为啊，我们发现这个物体它转动运动的改变跟什么有关系呢？跟这个力的大小有关系，还有跟这个力的着力点或者作用线的位置有关系啊。那么就说跟这两个乘积有关系，那这个 Tau 1等于 L1 乘 F1 跟这个量有关系的，我们就把这两个乘起来，
叫做 Tau 1。那 Tau 1呢啊，我们就称为是 F1 的力矩，那 L1 就是 F1 的力背 Arm of Force 啊。Tau 1就是 F1 的力矩，力矩有两个名称呢，英文里的一个叫 Torque， 另外一个叫 Moment of a Force 啊。好，那么我们看这个力，这个力作用在物体上，使得这个物体做转动运动的变化决定在这两个量，变化的快慢啊，一个是 F2 的大小，一个就是这个作用线到参考点中间的垂直距离 L2 啊。那我们因为它的转动啊，不是逆时针方向就是顺时针方向，这就好像我们移动不是朝 X 轴的正方向就是朝 X 轴的负方向，所以转动来说呢，这个也是一维运动啊，逆时针方向或者是顺时针方向。那么我们习惯用法是把逆时针方向当作是正的啊，顺时针方向呢当作是负的，就是说这个作用在物体上它会朝逆时针方向来改变它的运动状况转动啊。如果是这个 Tau2 作用在它上面呢，它会朝这个顺时针方向来改变它的转动状态。好，这两个力矩加起来叫做合力矩啊，就是 L1F1 加上负 L2F2。 你看这两个加起来啊，如果这个比它大的话，最后是正值，最后它就是这两个力同时作用，如果这个力的力矩比它大，那它就会往顺时针方向来改变哈。如果是顺时针方向呢，如果说这个比这个小，它就是往这个方向转动，就是往负方向转动。 OK， 好，我们假定这个是正的话，那物体就开始向逆时针方向转动啊，做变化了，原来不动就开始转动了，原来就是逆时针方向转动，它转动的越来越快了。如果原来是顺时针方向转动的话，它就转动的越来越慢了啊。如果合力矩是负的话，物体就开始向顺时针方向转动啊，那这就是说它原来不转动了，它开始朝这个方向转动啊。如果它原来就朝这个方向转动，它会越转越快，原来方向朝这个方向转动的啊，那这个时候它会越转越慢啊。合力矩等于零，就是当这个合力矩等于零的话，这两个力矩的大小相当，但是方向相反，那就是这个物体啊保持原来的转动状态，保持原来的转动状态啊。 OK， 好，那么因此 Sigma Torque 等于零称为平衡的第二条件。如果你的物体不旋转的话，或者它旋转保持等速旋转的话呢，那它条件就是它受的外力矩的合力要等于零。好，那我们现在用向量来表示，比如说啊 P 点是这个力的着力点啊，我们取的参考点在这里，参考点在这里。好，那么我们就说这个力啊对参考点会产生一个力矩套向量，它是等于什么 R 向量 cross F 向量啊，你把这个比一比 OK 啊，那这个就是力矩的向量，要记住一定是 R cross F 不是 F cross R 啊。好，力矩的大小呢，那就等于F 的大小乘 R 的大小乘上 sinθ， 如果这两个向量夹角是 θ 的话，就是这个。好，那么我们现在再看 rsinθ 啊 ，rsinθ 就是说你把这个线呢、啊，
这个延长 F 的作用线延长到这里来，这个角是西塔了，所以 R的 sin 西塔就是这个垂线，这个就是 N 啊，就是 L 就是它的什么呢，立背啊，立背。好，那么这个是向量式子啊，向量式子。我们现在就是你这个大小怎么比呢，就是说你四个手指头先伸向右手啊，先伸向 R， 再往 F 的方向弯曲，那大拇指的方向，大拇指挺直的方向就是 tall 的方向。像这个图的话呢啊， R cross F 这个方向就是进入这个直面啊。上图 tall 的方向是进入直面， OK。 好，现在我们来看物体的平衡条件。平衡第一条件是这个，那就是说这个只能确，就是说这个物体在平衡状态会有这个条件，单单有这个条件，这个物体不平衡了，不见得平衡了啊，它可能它还会转动不平衡。好，如果再加上这个，那它我们后面加一个 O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这个 O 啊就是参考点的位置，我们以 O 点为参考点，那你有好几个力的话，你都要以 O 点做参考点，这个力矩才能够加起来哈。要每次写这个 torque 的话，参考点的位置一定要标示出来。如果说第二条件也满足，有这个条件再加上这个条件，那这个物体就是平衡状态，它就是完全平衡状态。下标 O 是指所有力矩的共同参考点啊。受力的物体只符合第一条件的时候，只有移动平衡，只符合这个。如果只符合这个的话，它仅有转动平衡。如果这两个条件通通满足的话呢，那这个物体就是处于完全平衡状态。好，现在我们来看，我们刚刚讲啊，你取这个 talk 的时候啊，一定要大家对一个共同的参考点，比如说 O 点啊，你好几个力都要对共同参考点来求力矩。好，那么现在我们这个问题就是说，如果这个物体是在平衡状态，已经知道是平衡了，那么它外力的合力当然等于零了。好，这个时候合力矩与共同参考点的位置啊没有关系，就是说我共同参考点取在这里，或者我共同参考点取在任何一个地方都没有关系啊， Sigma talk 都等于零啊，就是说你这个参考点可以随便取，不过你取一个点以后啊，大家都要对那个点来算力矩啊。那现在我们就证明给各位看，哎，假设这个物体是平衡啊，完全平衡了。好，完全平衡的话，第一个，所有的外力的合力一定等于零，一定有这个条件啊。好，那么 sigma talk， 我们选择这个 talk， 假定对这个O 点的 talk 等于零的话，那就是 R1， 你看 F1， 这是 R1 cross F1 加上 R2 cross F2 再加上 R3 cross F3 要等于零啊，就是说这个是平衡啊。假定在这里的话有这个条件的话，它是转动平衡。那现在我们假如我不对这个 O 点去 talk， 我对 P 点去 talk， 那 P 点跟 O 点之间的 P 点相对于 O 的位置是 R 向量。好，那么我们说好，对 P 点做力矩，这些力对 P 点做力矩，
F1 那就是 R1 cross F1， F2 就是 R2 prime cross F2， F3 的话呢就是 F3 prime cross F3 等等啊。好，现在我们说 R1 prime 等于什么东西啊？这个你看看，这个向量加这个向量等于这个和向量啊，所以我们说这个，我们说这个 R1 prime， R1 prime 哈，我不是 R1 prime， 对，这是 F， 这是 R1 哈， R1 不是，我刚刚讲错了， R 加上 R1 prime 要等于 R1 这个向量，那因此 R1 prime 呢，它就是 R1 减掉 R， R1 减掉 R 啊 cross F。那 R2 prime 呢， R2 prime 我们看这三个向量啊， R 加上 R2 prime 等于 R2， 那因此 R2 prime 呢就是等于 R 这个啊，不是我说错了，这个向量加这个向量等于这个和向量，所以它就是等于和向量减掉 R1 减掉 R 啊等等。那现在我们把这个式子把这个式子这个展开，这个也展开， R1 cross F 先加上 R2 cross F 加上 R3 cross F， 然后后面这个呢减的 R cross F1 再减一个 R cross F2， R 提出来等于这个，因为这个式子等于零，对不对？这个式子 F1加 F2 加 F3 等于零，而这个式子它就是 sigma tog O 啊，也等于零啊，零加零就是零。那因此呢你随便挑一个共同参考点，那它的合力矩都是零啊。所以以后如果你已经知道这个物体它的是在它是处于平衡状态，你要求 tog 的话，随便你选哪一个参考点都可以。那这个时候我们有一个自由可以选呢，那我当然选那个最好求 talk 的地方哈，等等我们会有例题呀哈。好，四种 O 为这个我们已经讲过了哈。好，现在我们看这个例题，这是一个墙，垂直的哈，要有一根梯子摆在这里，梯子摆在这里，斜靠在这里，那他告诉我们这个垂直的墙面没有摩擦力哦，完全光滑的，没有摩擦力。那么这个梯子呢与地面的夹角是53度，就西塔等于53度，这个时候是平衡状态啊，平衡状态，这是53度的时候是平衡状态，现在要求墙给梯子的力还有地面给梯子的力是多少，地面给它的力，墙给梯子的力。好，那现在我们首先记住哈，图画出来了，这个图画出来了，我们选关键物体就梯子，然后把梯子受的力画出来，这个梯子受什么力呢，你先画它的重力，这个是超距力，作用在它的几何中心，假定终点就是几何中心，然后就考虑接触力，墙跟这个梯子接触，我们前面说过一个面接触面的话，这个力通常可以分成跟面垂直的正向力，这就是 F1， 我们假定它是 F1， 还有一个就是切线方向的摩擦力，它现在告诉我们没有摩擦，所以这个切线方向就没有力，这个地方只有 F1 跟这个墙垂直哈。然后考虑这个位，这边呢啊，因为也是接触面了，它就有 normal force F2N， 就是 F2 的这个 normal force， 还有是 F2 的
这是摩擦力了，我们用 F2 的 tangential component 哈、啊，就是它的切线分力啊，在这里就可以分成这两个力，然后我们就开始列式子了啊，列式子了。好，我们就看现在力就是这么多，我们 Fx 呢就是这两个力， F2t 是正的，F1 是负的，所以这个减掉这个等于零啊。那 Fn 呢 Sigma Fy 等于零， F2n 是正的啊， F2n 是正的， FW 呢是 W 是负的，所以它是 F2n 减 W 啊，这样子的 OK。 那它就是这两个式子啊，我们用平衡的这两个式子可以列出来啊，就是这样子。但是这两个式子里面呢有三个未知数， F1 也不知道， F2T 也不知道， F2N 知道，只有 N 只有 W 知道，没有办法解三个未知数，所以我们还要有一个方程式。那这个就是什么方程式呢啊，就要有一个力矩的方程式啊，力矩的方程式。好，力矩，现在我们来看这些力的力矩啊，力矩和力矩要等于零，我们要选哪一个参考点呢？我们要选一个参考点，那这个参考点我们说过它已经是平衡，所以参考点随便我们取。你说好，你现在随便我们取的话，那我随便啊，眼睛闭起来随便点一点啊、哦，我选这个做参考点可不可以啊？可以啊。但是你这个时候这个力跟它有什么垂直距离是多少啊，这个力跟它垂直距离是多少啊，那不知道啊，那量不出来啊。所以这个时候啊，他说你可以任意取，不是你可以任意乱取，而是说你可以挑一个你认为最方便最好的一个方式来取。啊，什么叫最好呢？因为我们要求力矩，每一个力都会有力矩，对不对？啊，假如我们取这一点的话，你看这个力倍，这两个力的力倍都等于零了，所以这两个力对这一点的力倍呢等于零，它就力矩等于零了。我们可以少算两个力矩啊，就算这两个就好，那就比较方便。所以对这一点的力矩来讲啊，逆时针方向呢就是 F1 乘上 tangent 啊， F1 乘上 L， 这是 L 啊， L sin theta， 然后减掉一个，这是顺时针方向的 W 乘上这个距离，这是二分之 L 乘上 cosine theta， 啊，这样子的，就是这个。好，那么我们把 L 等于10公尺， theta 53度， W 等于400个牛顿带上去，我们就可以解出啊，这几个力啊，是你从，当然你从这个从这个地方可以先解出 F1 嘛，然后带到这个里头去啊，这里可以解出 F2n， 那 F1 解出来带到这里就得 F2t 啊 OK。 然后真正的 F 就是 F2t 跟 F2n 的合力，它的方向呢，方向就要看啊，这个夹角就 F2n over F2t arctangent 的这个啊，就是 tangent phi 等于这两个力的比值了，你可以求出来这个是多少呢？69度啊，那就是我们看这个图，这个就是 phi，F2 在这里啊 ，F2 在这里，好，这个有这个图，我把它弄得太后面了，应该这里就出来的就没问题哈。好，那么
这个就是 F2 等于这两个力的合力啊，你可以求出它的大小跟它的方向来。好，最后我们介绍一个力偶 couple。什么叫 couple 呢？就是说一个物体受两个力，两个力。不过这两个力不是随随便便的两个力，而是两个力大小相等，方向相反，但是它的作用线不在同一条的，这两个力就叫做力偶，叫 couple 啊。比如说这一对就是一对力偶。好，那现在我们看力偶作用在物体上啊，它的效应是什么？我们假定这个 F1 跟 F2， 我们啊有两个力，一个是 F1 跟 F2， 假定这两个是一对力偶，就是大小相等，方向相反，作用在一个物体上，我们选择某一个点做参考点啊。那 F1 呢跟这个的垂直距离是 X1， F2 跟参考点的垂直距离是 X2， 它们两个力的距离叫做 L。 好，那么 F1 跟 F2 作用于某物体上的一对力偶。好，所以这两个大小相等，方向相反，它合力就是零。从这里我们就可以知道一部分，说一对力偶作用在物体上的时候合力等于零，那就表示这个物体啊移动平衡啊，移动平衡。但是它的转动呢啊，你看受一对力偶作用的物体处于平衡，处于移动平衡状态。如果 F1 等于 F2 等于 F， 令这两我们现在大小相等，方向相反了，我们就令它大小就都叫做 F 好了。那它对 O 点的这个力矩就是啊 ，F 乘 X1， 这是逆时针方向用正的，啊 ，F2 就是 F 乘上 X2， 顺时针方向用负的。那这两个，那 X2 等于什么呢 ？X2 等于 X1 加 L， 啊，把这个带进去，最后得出来负 L。F， 你看最后这合力矩啊是等于这个，它不是零啊，不是零就表示说它会有力矩的作用效应在里面，它有一个力矩负的，那就表示这个物体啊受这个力矩作用以后啊，它会做什么样方向的运动改变呢？顺时针方向，负的就是顺时针方向啊，所以转动必不平衡啊。那么两对，我们现在说假如我一个物体已经受一对力偶作用了，它是不平衡，一对力偶一定不平衡，我现在要使它平衡的话我要怎么办？你加一个力不行啊，加一个力，比如说我一个力它的大小跟这个合力的大小一样，方向相反，可是啊它这个力偶啊，力偶还是不等于零哈。那除非怎么样呢？我要另外加一对力偶，另外加一对力矩，这一对力矩的大小相等，方向相反，那就是说这一对力偶啊，那这一对力矩会产生啊，这就是另外加的一对力偶，它的力矩呢大小跟原先那个一样大，但是方向相反，它才会平衡。所以这个也是一个解题目的一个条件哈，就两对力偶使物体平衡，这两对力偶的 torque， 你看这两对力偶的 torque 等于什么？就等于力的大小乘上这个 F， 就叫力偶倍，力偶之间的垂直距离叫力偶倍。Okay， 好，那么到底是正的负的就要看这两个啊，要看它作用在哪里了哈。好，那么现在我们看一个例题，还我们前面这个例题啊，这梯子
靠在墙上，墙上没有摩擦力，现在要求啊墙给他的力，还有地面给他的力。好，那我们说平衡状态，我们把它的力图画出来啊，力图画出来，这个我们已经讲过了。然后列出这个平衡第一条件，我们说这两个式子有三个未知数，不能求啊。那我们刚刚是用取这一点的合力矩来做第三个条件，现在我们可以这么看，你看这两个力大小相等，方向相反，对不对？这个力跟这个力大小相等，方向相反，从这里可以知道 F2N 跟 W 大小相等，方向相反，因此啊这个一对力偶，这也是一对力偶，就是两对力偶使物体平衡。两对力偶使物体平衡的话呢，那我们就可以列出，比如说这一对力偶，它的力矩是多少呢？它是等于这个力矩的大小。力矩的大小乘上这个距离，这个距离就是 L 乘上 sinθ， 好，要等于这一对力偶的力矩。这一对力偶啊，它是大小，这两个大小一样，我画的不好啊。W 乘上这个力偶背，这个距离就是什么？二分之 L cos sinθ 啊，你有这三个方程式，照样可以解出我们前面的结果。好，现在我们看这个直心跟重心啊，这个在你们的书上它是在动量那一章，但是我们可以提前来讲一下啊。一个物体啊在这里，这个物体我们可以假设它是由许多许多个直点所构成的 M1 M2 M3 应该这里还有一个 M3 构成的。好，那么我们现在假定我们画一个二度空间的物体，就是一个平板啊，平板我们当作是这样子啊， X1 就是 M1 的位置， X1 啊，它的这个位置是 X2 的 M3 M4 我们就没有画啊，没有画出来。那当然这个啊，这是 X 方向的位置。好，那么我们说这个系统的总质量呢，就是 M1 加 M2 加 M3 加 M4 等等啊，它是 Sigma MI。 好，系统的总重量呢， W1 加 W2 加 W3 WI 啊。好，那么系统内总重量的着力点称为物体的重心，就说我们现在看它的重量啊，这个是 W1 这个 W2 W3 等等，那么它会有一个合力啦，合力的话呢那就是 W 啊，就是 W、okay？ 好，那么 W 应该作用在哪里呢？我们看仅仅只有这两个物体的话，它的 W 应该作用在哪里啊？这两个力的向量和，这两个力一定会有一个共同的着力点。这共同的着力点其实在哪里你知道吗？这个力都指向地心，这个也指向地心，所以它的焦点在地心呢。地心距离我们地面有多远你知道吗？有多远？到6000多公里啊，所以好远好远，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个当作是平行线。那这个力也一定是交在这个地心。可是我们在这个上面你可以画出 M1 在这里， M2 在这里，那么合力就 W1 作用在这里， W2 作用在这里， W 作用在哪里啊？好，那么
我们现在就令指点1它的位置 x1y1z1， 指点2的位置是 x2y2z2、啊、重心的位置我们就令它叫做 xcg center of gravity、啊、yz、啊、我们现在取坐标为参考点的时候、啊、这个时候我们知道这些力使这个，假定要使这个物体平衡的话啊，那我们知道这些力加起来要等于 W， 就是说我们用一个力啊朝这个方向顶上去可以让它平衡，大小相等啊，这个大小等于这个核的大小，方向相反，但是你到什么位置它才不会转动啊，才会不会转动啊。好，那这个就是它的力矩哈、啊、W 乘上 XCG 啊，那其实这个我们就改成 CG 好了哈、啊、CM 也在这里， CG 也在这里哈、啊、好，它是等于这三个之和，那 X1 W1 乘 X1 这个力矩啊， W2 乘上 X2 是这个力矩啊，这个加起来通通加起来等于 W 乘上这个力矩，乘上这个啊，乘上这个力倍，就是一个力矩 OK。 好，那么 WCG 呢就等于这个量被 W 来除， W 来除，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用这个符号 来代表 Sigma WI 乘 XII 就是1234、啊、over W、okay? 好，那么我们就这个多写的、啊啊、不，没有，这个 W 是等于 Sigma WI、啊、Sigma WI、okay? 这个就是 X， 就是这个系统在 X 它的这个值重心的 X 坐标啊。好，那么 Y 怎么办？我们刚刚只算的 X 在那里啊。好，那我们就把可以把地球搬到这边来啊，但是搬地球比较不容易了啊，我们就把这个图啊画转90度，就当作地球在这一边，于是 W1 朝这一边， W2 朝这边， Center of Gravity刚刚是这一条 X， 我们知道了，那如果我们把这一条也画出来呢，那这个位置就知道了，如果它是二度空间的话啊，那我们也是一样啊，总重量对这一点所张开的啊，这一点的产生的力矩要等于每一个重量对这里这一点产生的力矩，就是这个，所以我们就得 YCG 是等于这个被 W 来除，那就是等于这个质量。同样的道理啊， Z 轴也是这么做了啊， Z 轴也是这么做了，我们就不去谈它了哈，一样的方法了。好，所以我们就得到这个重心的位置，重心的位置啊，那这个重量是等于这个，我们可不可以把这个 W1 叫 M1G， W2 叫 M2G， W3 叫 M3G 呢？不见得可以哦，那要看你的条件，如果我们这个物体不是很大，如果这个物体这个很大很大的话，像一座这个山脉啊，延绵数千公里，那它山脉的前面跟山脉的后面呢、啊，它的重力加速度就不一样了啊，就是说它的范围不大，还有就是垂直的范围也不大，就是这个物体的高度也不太高，如果这个物体高得不得了啊，那么它的重力加速度也不一样啊，
所以也不能这么写。现在我们说，好，假定水平范围不太大，垂直范围也不太大，那么各指点的重力加速度呢，通通皆为积了，我这个漏掉，皆为都是积啊。各指点的重力加速度都是积，那就可以这么写。然后我们可以把这个写成 sigma m1g mig 等于这个啊，这个g 是常数，这个加起来就是总质量啊。于是这个式子呢，我们可以把 w 变成这样子的，都有个 g， 看到没有？好，现在把 g 约掉，它这个就是只有质量了。那这个就是直心啊，直心的角，所以直心的位置就是等 x 位置等于这个。那么直心的 y 位置呢，就是等于这个，当然也就是重心的位置啊。z 啊，直心的 z 跟重心的 z 一样啊，我们都可以写成这个。重心就你只不过把这个 mi 换成 wi 就好了啊。所以这个是物体的重心啊，这个是物体的直心啊。笛卡尔坐标的位置向量可以写成，如果我们在笛卡尔坐标里头把位置向量画出来呢， r 是等于这个加这个啊，我们在讲笛卡尔坐标讲过。那你把这个啊，把这个带到这个里头来的话呢，我们发现了啊，就说这个你把它全部都加起来啊，那这个就是啊 xi 啊 x1 加上 y1 加上 z1， 那就是 r1 了哈，那就变成这个样子。这个以后会用得到。好，这里有一个零件，机械的这个零件，这个其实是一个圆柱体，圆柱体，这是一个圆盘啊，这就好像是一个什么螺栓的样子啊，螺栓的样子。它的高呢，就是这个直径是四公分，它的厚度是两公分啊。那么这个直径是两公分，长度是十二公分。我们要问，如果这个材料材质是均匀的话，我们问它的直心的位置在哪里，求它的直心。那怎么做啊？如果按照我们刚刚讲啊，你把它分成无限多个指点的话，那你要加到无穷多项啊。其实我们不需要，我们可以把这个物体啊分成两个物体来看，一个是这个物体，一个是这个物体。这是一个圆盘，这是一个圆柱啊。那么圆盘的直心就是在它的几何中心，圆柱的中心呢也是在这个几何中心啊，我们就这两个质量来求就可以了啊。这是圆盘的半径，长度是这个，圆盘的直心的位置，圆盘，这是圆盘直心位置在这里啊。我们以这个当作 X 轴，这个当作 y 轴。好，它的位置在哪里呢？几何中心，你看 y 是在0，对不对？ y 轴是0，原点。x 呢是1，这里是1个 centimeter， 所以1个 centimeter 跟0、啊、圆柱的半径是这个，长度是12厘米，它的直心在这里。这个直心呢也是一样， y 等于0、哦、y 是0。好，这个位置距离原点有多远呢？从这里到这里是12公分的一半，6公分，这里是2公分，因此它就是8公分啊。我们就拿这两个物体的质量来先看这两个物体的质量的比，质量是等于 MR 平方啊，不是 Pi R 平方乘 L1， M2 是 Pi R2平方乘 L2， 那这个派跟派约掉了， R1 是2个 cm， L1 是2个 cm，
啊，这个是一，这圆柱体一个 centimeter 半径，这个十二个 centimeter 一比的话就是三分之二。好，现在我们就把这个直心的位置写出来。两个物体啊，它就是 m1x1 加 m2x2， 然后 m1 加 m2。好，那么我们就把 x1 带进去 ，x2 带进去 ，x1 是一公分呢、啊、，x2 是八公分呢、啊、，x1 那 m1 在这里，那 m2 呢？你看 m2。我们可以写成二分之三个 m1， 把它换成 m1， 这也是一样，因为这样写我们就可以把 m1 约掉了，啊，算出来是 5.2 公分。那 y 呢？直心的 y 坐标也是按照这个，但是两个 y 都是0啊，都是啊，都在圆，都在这个 y 等于0这条线上面，所以是0。因此我们就说，直心在轴上面。圆点右方 5.2 个 centimeter 的地方啊，啊，那么直心呢就在差不多这个地方 OK。 好，那么我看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